而高达6000多名滞留在乌克兰的中国大陆留学生还有民众，在战火之下面临归家无期的恐慌。由于俄军大规模的空袭，还有乌克兰关闭领空，中方原定的包机撤侨方案被迫延后，而且时间未定。再加上北京的暧昧态度与中国网友对乌克兰的不礼貌言论，这引发乌克兰社会的反中氛围。部分留学生就连防空洞都不大敢去，而开战还有制裁也造成了俄国卢布的大幅贬值，连带对长期与俄国往来的中国企业带来了成本飙升等等的巨大冲击。尽管负面影响严重，但北京到现在依旧是拒绝批评俄罗斯，甚至还对南海蠢蠢欲动，这也引发了澳洲总理公开炮轰。欧盟也敦促北京动起来，发挥对俄国的影响力，好来缓解紧张的事态。俄罗斯挥军乌克兰，至今尚有数千中国大陆人未能撤出乌克兰，现在只能躲在建筑内。有人用镜头记录下恐慌。今天是2022年2月27日早上11:50，远处轰隆隆的炮声刚过，附近的民房已经开始冒了黑烟。刚才有一声急促的炮火声，基辅市区内的战斗正在进行中，祝大家平安。大批中国大陆留学生挤在狭小的防空洞里躲避轰炸，不太够睡，床摆满了也铺不开，所以大家就只能挤一挤。精神都高度紧张，也没有怎么睡觉，只是偶尔眯了一个小时。因为昨天晚上在整个基辅城市的时候，时不时会传来各种炮击声，还有枪声。在饱受战火惊吓之外，更因为北京当局在乌俄冲突中的暧昧态度，以及大陆网友对乌克兰不礼貌的网络发言，引发乌克兰民众的反中情绪。有大陆留学生在地铁或防空洞避难时，只能自称是日本人，以免招来敌意。连中国驻乌克兰使馆都发出紧急通知，呼吁滞留乌克兰的中国公民不要随意亮出身份国籍，也不要展示如五星旗等具识别性的标志。我们也在考虑要不要去，因为我们这边就那个几个中国人就是担心我们的目标太明显。在恐慌情绪累积下，一度有传言称中国驻乌克兰大使已经逃离基辅，使馆周日紧急发影片辟谣，中国大使还在基辅。然而中方原定借包机撤侨，却因为乌克兰各地屡遭空袭，而且关闭领空难以实行，撤侨计划得延迟。使馆强调将协调民众以自行驾车等其他方式离开乌克兰。除了滞留乌克兰的中国大陆民众想走走不掉之外，长期与俄国交易的中资企业也是这波乌俄冲突下的直接受害者。比如几天前我们同样的卢布，比如说能换100万美金，那现在就只能换80万美金了，损失20万美金。不管是我们机电产品还是我们的化工产品，包括我们的今后就是劳工成本增长也是非常之大。中俄近年持续加强去美元化的本币结算，但卢布与人民币之间仍需仰赖美元做中介。俄罗斯入侵乌克兰5天以来，不仅卢布贬值近30%，连提取卢布都遭遇限制，中资企业叫苦连天。之前一个一天可能提个50万卢布，现在可能一天只能提10万到20万。只是北京当局不仅拒绝批评俄罗斯，连在联合国安理会针对俄罗斯相关决议案进行投票时，中方都选择弃权。这种不作为的方式被外界视为变相支持俄方，气得澳洲总理莫里森连在周日为乌克兰人民祈祷的同时，也不忘炮轰北京暗中支持莫斯科，还想趁机在南海扩权。That China thinks this is an appropriate time to be conducting those sorts of operations in the South China Sea, and at the same time easing trade restrictions on Russia for wheat. 欧盟外交代表更敦促北京要有更积极的行动。I've been talking with the Chinese minister this morning. I've been asking him to exert their influence. 尽管从上周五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与俄罗斯总统普京的通话，一直到中国驻联合国大使的公开谈话，都表明希望乌俄双方能够透过谈判解决问题。但是没有制衡与信任的谈判，犹如在沙地建楼，随时都有可能塌垮。TVBS 新闻综合报道。